지나봐. 지나봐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五，这期是老人与海的第32集。因为老渔民他拿鱼钩的时候我不在嘛，所以说全程都是我姐在嘛，我去忙我的奶茶店了。然后我去剪辑视频的时候，感觉到老渔民非常的激动。这几天他都能钓到大货，说明这段时间的运气是非常的好啊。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老渔民抓鱼的过程啊。哦，痛爱，small fish, one, two. Small fish. Oh, semua kenapa ya? Hey, you really know ya? Semua kenapa ya? Semua kenapa? Terus